肺气不足容易疲劳，还会导致咽炎、咳嗽。有一些人见风的就会咳嗽，另外一个稍微熬夜疲劳了，嗓子呢就会咳嗽的受不了，嗓子疼。像这种情况呢，我们可以通过来推你的肺经来进行调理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医张鹏，可以点赞、收藏，跟我一起来学习，分享出去呢，帮助更多的人获得健康。好，搓肺经呢，我们首先呢要把手搓热，手搓热了以后呢，把你的手伸出来，好，大拇指朝上，我们在你的肩膀呢，这样的话是立着，手掌呢是对着。好，我们从你的肩膀这个位置，轻轻的一直搓到你的大拇指的指尖。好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个动作呢非常的简单，而且呢你去搓的非常的舒服。像有一些人嗓子痛的，或者是肺气不足，然后咳嗽的，嗓子痒的，你搓个几次，你就感觉到嗓子呢会越来越的轻松。还有一些在搓的过程中呢，能感受到你的气在慢慢的往下走，这样的话整个人呢会越来越舒服。大家做呢可以做49次或者做到100次，做完了以后呢要换另外一侧。好，把大拇指立起来，从你的肩膀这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也是做49次或者100次。大家记住了，两个手臂两边的肺经都要去搓。像肺气不足啊、嗓子咽炎、咳嗽的，一定记住这个又温柔又舒服的好方法。好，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，可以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或者在视频下方评论，我会为你解答。谢谢。